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由于这几天一直刮风，所以都没有更新视频，很不好意思让大家久等。今天天气刚转晴，然后咱们就跟船赶海去。现在是凌晨4点半，准备出码头。前面这2艘在作业的就是双波，估计是前阵子这边近海的话比较有海货，然后他们就跑来近海这边作业了。黑夜过后的一缕阳光，希望今天有好的收获。抵达目的地，现在开始撒网。今天流水比较晚，然后撒完网休息一下，吃个饭。2小时后，咱们再过来收网。现在是9点半，准备收网了。可以啊，刮完风，海货果然比较多啊。海水比较浑浊，然后鱼鳞的话就很漂亮。这条差不多在7、8两左右。刚上网不久了，还在活，你看。哇，这海星的个头也太大了。看到没有？水里有一坨黄黄的。哇，又上来一条黄鱼。运气不错哦，流水刚刚好，鱼都还在活。这个季节石头蟹比较多，所以流水方面的话要把握好，不然黄鱼要是上网太久死掉了，就很容易招惹石头蟹。这条身材就没那么完美了。哦，上来一条猫屎鲨。太有力气了，你看，渔网要是韧性不够的话，很容易被它跑掉。别做垂死的挣扎了。这天色有点不好看。这只花盖蟹还挺大的。哇，又上来一条黄鱼。野生的黄鱼身材就是好啊。身材都很修长，不会胖嘟嘟的。要是饲养的情况下，那个身材就是有点圆滑，然后尾巴也不会那么修长。有点可惜了，这条好像被螃蟹给咬了。像这种体型的丝瓜，价格1斤在100多。哦，又上来一条黄鱼。今天运气不错哦，看来是要发财的节奏啊。这节奏还可以哦，一下子2条的。现在已经收完2个网，准备去别的地方再收其他的网。哦，上货了，可以呀，上来一条石鲈鱼。这条已经死掉了。这种石鲈鱼拿去红烧挺美味的。抓这种猫屎鲨的话也有技巧哦。鱼要是离水的话，要立马把它捞上船，不然很容易在船边缘的话又掉进海里了。总而言之就是动作要快了，不然像这种一条100多一点就要打水漂哦。呀，有点可惜啊。这条估计有8、9两，一下子就少赚了3、400了。被咬得面目全非，体无完肤。这个网估计就没什么看头喽。已经捞了一大半了，还没看到什么海货。不说不来，终于又上来一条黄鱼啊！哦，2条，太漂亮了，这身材。先微放到一起，然后待会好拿去冰起来。发财了，又上来了。
虽然个头不大，都在7、8两左右，但是数量多也挺开心的。这个网太给力了，一下子收了4条。哇，慌慌的又上货了。哇，刮完风，海货就是多啊。黄鱼一条接着一条，先收到一边去，看待会能不能再上来一条，一起冰起来。哇，这条白鰻也太大了，这样的个头一条起码有2、3斤呢。这身材太肥美了，拿去油炸就是一道很好的下酒料啊。这条估计有1米长了，把黄鱼给吓一跳。哦，又上来一条猫屎鲨。这条稍微比较小一点，差不多在1斤左右，活的才有价钱，赶紧把它养起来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收完所有的网了，准备收拾一下回家。现在开回码头，准备把这几条猫齿鲨给卖掉。这是今天的收获：3条猫齿鲨，1条龙虾。3条猫齿鲨，3斤9。这4只海货的话是卖了400多一点。另外这些是今天捕到的杂鱼，像还在活的这种石鲈，我们这边收购价是1斤30块钱。那些都不是主角啊，这箱才是重点。总共的话是13条黄鱼，1条大白鳗。天气太热，冰镇起来，带回家拿给收购商。这条是今天最大的黄鱼，但是有点可惜啊，被螃蟹给咬了，9两2啊！螃蟹太会挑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。要是喜欢小雨赶海，记得点个关注呗。万分感谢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